要说到秋冬的流行色系，那卡其色就不得不提了。在秋冬，卡其色被认为是超级好搭的色系，它总是带着一种温暖安静的气质，因此在秋冬非常受欢迎。像卡其色的外套、卡其色长裤等，这都是秋冬温暖御寒的百搭单品。这次小编给大家推荐几款秋冬流行也是必备的卡其色搭品。卡其色短外套首先推荐的是卡其色运动短外套，这样的短外套非常适合小个子穿着，现在正是不凉不热的初秋时节，还可以赶上一波露大腿的时髦穿搭。除了卡其色运动外套以外，卡其色的西装外套也是一款常见的受欢迎单品。卡其色的西装外套不仅有时髦干练的气质，而且还多了几分高级纯粹的韵味。卡其色短外套有深浅的色系之分，简单来说，颜色越浅越对称白皙的肤色，皮肤偏白的女生可以尽情穿进卡其色，而皮肤偏暗偏黄的女生可以穿深卡其色。卡其色长裤，卡其色的第二种百搭搭品是卡其色长裤，今年有很多时髦精们都开始穿起了卡其色长裤，尤为喜爱将卡其色长裤搭配白色高跟鞋穿，视觉上显得很高级。卡其色阔腿裤也是经典百搭的款式之一，在不凉不热的早秋，可以将八分或者九分的卡其色阔腿裤搭配毛衣或者长袖 T 恤穿，运动风的卡其色长裤也是百搭又时髦，搭配经典的黑白运动鞋，这种运动风显得高级大气，踏起来的话可以将裤脚卷起，这样显得随意个性。卡其色风衣抢第三款卡其色单品就是卡其色的中长款风衣，在秋季风衣可以称得上是人手好几件的时髦搭品，在所有色系的风衣中，卡其色风衣一直都是经典不过时的款式。卡其色风衣在选择时可以根据自身的身高来选择，小个子可以选择膝盖以上长度的卡其色风衣，高个子女生则可以尽情选择膝盖以下的长款风衣。除了常见的卡其色风衣，还有一些色系偏驼色和咖色的卡其色风衣，这样的风衣能让你走在街头显得更加出众高级很多，今年大家可以考虑一下这种色系的卡其色风衣。温暖御寒的卡其色色系其实是很好搭配的，不仅和黑色、白色、蓝色这种常见的颜色搭配得当，和那些深咖色、雾霾蓝这些不少见的颜色也是很好搭配。长得漂亮是本钱，穿得漂亮才是本事。学识用穿搭技巧，做会穿衣的时髦精，请关注美搭刊，带给大家不一样的时尚资讯。